燃烧吧，西施之火！来，各位大家好，欢迎收看69号休闲生活，这是我的频道。那我喜欢户外生活跟做分享。哦，那个什么，我烧的蛮大的。那这样还不行啊，那个深的啦。哦，真的，对，还很深，因为没有点。这个烽火台玩真的是蛮有意思的，但是就是你要习惯去有足够充分的木材。 那你要会整理你的木材，分解你的木材，一把好刀，然后你的器具要很齐全。那锅夹、烤肉夹、木炭夹、桌垫，甚至下面铺一个防火布，啊，比较干净。那处理的你的锅具，那这样子整个吃起来的感觉都是非常的好的。那我觉得今天还不错，第一次使用烽火台来煮一餐。 很有意思。好，今天呢，我们来看那个很有名的科曼的 M2 烽火台，它是轻量的烽火台，有成灰盘，然后大概2至4人用的，6人也 OK。美国的一个铸铁锅具，但是我买大了，我买到26公分的。好，那我们这次我们就一样继续来用。好，这个是我上次还没有用完，它有一个支架，好，成灰的，还有铁丝网，旁边放木头的，跟铁架，很简单。好。 架子打开了，缩进去，因为两边卡住了。好，架设完成，哒啦。宝宝一擦就好。男人就是不一样。没有着起来。有热啦。这边有那个保护伞。我烧的蛮大的。 好了，我们的科曼 M2 烽火台火已经生好了，那现在呢就要准备来开始放肉了。来，请下。哇！再下，再下。好，这3片，对，刘老师。 哎呦，我是觉得应该好了。这个是吃凤梨酵素长大的猪肉片，厚切培根。扎实。它在揉一个汁。巨无霸牛排，你帮我拉后面，我们到时候用剪刀来剪。哎呀，超级厚，刚好完全解冻。要放奶油。奶油可以晚点再放。哇！还是你们要弄大蒜？我要先吃大蒜。那个，你稍微拌一拌，就抓时间要拉起来了。这应该差不多了吧？我看。对啊。哎呀，不要小汗。那这里这。整块给我。 不是啊，整块给我。那这样还不行啊，那个深的啦。哦，真的，对，还很深，没有点。这叫什么？啊，猪五花。猪五花，昨天晚上用雪碧腌过的，然后使用科曼 M2 烽火台，然后樟木，然后使用 TOBS 风暴大砍刀，再加美国铸铁锅。哎呀，我给麻痹了。是吧？哪个啊？这个应该还好点，因为我有这个。这一根丢进去会很麻烦。
这样做法太麻烦。对，现成就好了。你看，我就想说，煎了以后我们自己现场拍，我们要怎么弄就怎么弄。我靠，这也太厚了吧？对啊，他是说那个，因为他们韩国人都买这个去做烤五花肉。对。那个薄的会太薄，不过瘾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吃了牛排，我们吃了培根，我们吃了猪五花。那我们现在来吃蛤蜊浓汤，不，对，蛤蜊浓汤。那这个是 SOTO 的小汤锅 ，OK。它尽量不要空烧比较好，所以我先把东西倒出来，倒在锅子里面。因为我们肉吃很，一罐蛤蜊浓汤配一罐水，刚刚谢谢。这边应该拿一块边水边吃，可以节省时间。好，这样子来煮了。有多少风香？哦，滚了滚了。好烫，不错。我觉得烽火台玩真的是蛮有意思的，但是就是你要习惯去有足够充分的木材，那你要会整理你的木材，分解你的木材，一把好刀，然后你的器具要很齐全，那锅夹、烤肉夹、木炭夹、桌垫，甚至下面铺一个防火布，比较干净。那处理的你的锅具，那这样子整个吃起来的感觉都是非常的好的。那我觉得今天还不错，第一次使用烽火台来煮一餐，很有意思。好，谢谢。